这个塑胶的电风扇网子它已经断裂了，我们今天要来试着修理一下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们这边有一个这个电风扇的前面的罩子，然后它是塑胶的，这个是从动风电风扇上面拆下来的，然后看起来好像还不错，因为这是循环扇的网子，实在有一点舍不得把它丢掉。因为一般循环扇呢会贵一大部分呢，就是贵在它前面的这个罩子。由于它这种罩子的设计呢，可以让那个风吹得更远。各位可以看得到，这边呢它已经断开了。不知道是摔的还是清洁的时候拔得太大力。我们今天呢就是要试着来修理这个问题，看看能不能把这个罩子救回来。在开始之前，还是要请各位朋友先帮我按个赞，然后我们就开始咯。我们把罩子转一个方向，从这个方向来看的话，应该会比较清楚，有没有这个地方它已经裂开了，然后它这个接缝的接触面积其实不大。如果用一般的强力胶或是3秒胶来粘的话，应该稍微用力一扳呢，它可能又会裂开。所以如果单纯只使用胶来粘的话，效果应该不好。由于它这个盖子是塑胶的，不是一般那种铁的，我们今天就使用这个电烙铁，看能不能把这个塑胶给熔焊起来。为了等一下我们使用电烙铁比较好操作，我们还是先用3秒胶把这个断掉的地方暂时先粘起来，就让它能固定在一起。为了避免这个3秒胶流的到处都是，我还是把这个3秒胶挤在纸上面，我们就用一个牙线棒把它粘在这个破裂的地方。为了让这个3秒胶固化的比较快，我们还是使用这个加速的固化剂。像这个样子，我们只是用3秒胶粘好，估计一用力它就又裂开了。所以粘好之后，我们现在先把电烙铁加热。电烙铁加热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沿着这个裂痕的地方稍微把它按下去，让那个塑胶融化，让它连在一起。操作这个的话呢，我们电烙铁可以选择使用这种刀头，会比较好操作，不要使用尖尖的那一种头。因为我们之前有先用胶把它稍微粘住，所以现在我们就会比较好操作，它不会再裂开来。如果它塑胶能够因为热融化，然后再因为冷却粘在一起的话，这样应该会比较牢固。我们这一面做好的话，我们再来做另外一面。我们现在把它翻面，另外一面也是同样的做法。我现在外面这边也把它融在一起，里面这边也把它融在一起了。像这样子不太平的地方，可以拿砂纸稍微把它磨平一下。我们现在稍微来测试一下，这样子两边拉，目前好像不太会破开。如果你只是用3秒胶或者强力胶粘的话，一般来说这样子扭动一下或者拉扯一下，它可能就立刻就破开了。所以看起来这个熔接的效果还不错。至于这个能撑多久呢？要时间来做测试了。很多塑胶的零件呢，它如果断裂的话，各位都可以试看看用这种熔接的方式，可以让你断掉的地方连接得更稳固。我们今天这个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个赞，然后分享我的影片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